哎，他快到了，这是我发小，听说我谈恋爱了，他吵着闹着第一个非要见。哎，是那个吧？对，嗨，哎，这个呀 ，Hello 啊，我叫童飞。你好，我叫哇塞。快坐快坐，你看看要喝点什么？哎，别急呀、啊，第一次见女朋友，咱们先来张合照嘛。哎。啊！哎，宝宝，这个糖特别好吃，给你尝尝。你吃吧。哎呀，给我也分点嘛！啊。真的不懂啊！我怎么了？我不就喝过你女朋友的饮料吗？兄弟，你格局小了。做一个识趣的人，不为难别人，也不会让自己难堪，懂吗？ Hey!